这时小酥肉就可以直接吃了。再给大家分享一种做法，锅里留少许的底油，倒入葱姜、八角、花椒、干辣椒，翻炒出香味儿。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少许的盐，一勺生抽，一点老抽上色，半勺蚝油，盖上锅盖，开大火煮开。水开以后，倒入炸好的小酥肉，水量可以根据人口的多少来定哦。把提前泡花的黑木耳也放进去，再煮上2-3分钟。接着倒上搅好的淀粉水，勾一下芡，然后用勺子搅拌均匀。再次煮开以后，撒上一把香菜，就可以关火啦。哇，好香啊！酥肉汤就做好啦。酥肉入口爽滑，有嚼劲，汤汁清淡不油腻，喝上一碗，从头暖到脚。在我们老家过年时，家家都会炸上一大盆小酥肉，一次也可以多炸一些，吃不完的装进保鲜袋里，冻在冰箱里，什么时候想吃，搭配上蔬菜，煮熟就行了。喜欢的朋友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。